歌词嘞，这不是闹着玩的。哪有歌词啊？你刚刚不那天不是拿了一个吗？不是那样好了吗？这不是闹着玩的，这首歌从来……我那天在练团的时候，悠悠的说，这首歌从来没有唱对过。今天我们就给他唱对过，好不好？没有歌词，完全没有歌词。那个剧本呢？我没有带。你这么有把握？我也是瞎蒙的，说真的。那今天赌一下，看谁错，好不好？好，看是演唱组的问题还是 band 的问题？他们不会错的啦，他们有谱啊，但是我们没有歌词啊。啊，对哈、哦。对啊，我们比较没有那个。初亏在眼前，要拼。好，来，